来了。你别看了，我2家。啊，这个没有香菜，这个有香菜，斧头上看出来了啊。这没有香菜，这有香菜啊。我不香吗？哎，香菜、辣椒都吃吧，美女？都要。香菜给我单放吧。香菜单着放。我给您单独放着了啊，是中午吃是吧？是中午吃，我让。来，美女，2份1份没事。啊。多少钱1份？7块。支付宝到账7元。你看看是我的是呗？你看这就好了。我让一个人盛的呢。啥都要吧？那得上要多给点黄瓜、香菜这的，再加点黄瓜、面筋。中午吃第2顿给您单独包着了啊，有点早的再给您包着。啊，中，这搁了吗？搁了，还没到那一步呢。我来都，我这只盛的呢。完了给我1包辣，搁了。中。您啥都要吧？辣椒提的哎，中午吃啥都给您分成话，有点早了还啊。我要3份2份。哎，又泡汁儿了。我都是下午。哎，就找不着你哎，切完这一份，下一份赶紧切啊。香菜要吗？要啊，好。支付宝到账21元。您那是香菜、辣椒都要吗？你单独这么给我找。行，好，再下一份给你切啊。 100的一。好的。找您93就对了啊。下回好找了，7块。微信收款3元。微信收款7元。93大爷您数数啊。3份那位下午吃的啥都要吧？都要。好，再切了剩下。哎，好嘞。你说别好了，我那回我晚上吃也特别好，是吧？是吧？都得分。美女好了啊。麻烦你们啊！哎，谢谢您，谢谢，谢谢您吉言。哎，一般早起。再倒个袋，好嘞。是，早得下午2、3点吃。可不，忒晚了，那还影响口感啊。对，好嘞。钱转了啊。好的。也不用单独放点辣，是吧？对。我一会儿给您包一个麻酱多点儿，给2片钱。来，您拿好。一张皮多少个？一张皮270克。270克左右啊，5两4左右。来一个。哎，这个不要辣的，我来。微信收款7元。您辣椒、香菜都要吗？大哥，这个。要。来。麻酱多点。啥都要啊，少点那个。给我1份。哎，好嘞。来，您拿好。这是我的吧？对。这是您的，哎。那个多放点香菜，放点少放点。
多香菜少花生。微信收款7元。好的。微信收款2元。来，多香菜少花生。2份啥都要吧，阿姨？要。微信收款2元。一阵儿。啊，正好来一个。多放点花生。1份是吧？2份，多放花生给阿姨。这个妈包点辣椒粉，我看我都撑不了疼了都。发信息。然后再加一个啊。美女的啥都要吧？美女那啥都要。要啥都要。来，多放点面筋。好了。多放点面筋跟花生。花生咋了？多放点面筋跟花生。妈，你这2种口啥空包半包那个辣椒包的，带这个就行啊。哎，1块。我这花生放外头。有点早先给你放外当着放头，特别早的时候我都是分着放这些料的。就多给我点那个呗，加1块钱那个是。我得加钱。对那个我包的富裕。那个是富裕的量的。那行吧。微信收款都要吧，辣椒7元。香菜。也不用单独放点辣是吧？不用单独，我给你包一个麻酱多一点的。270克左右。这个又问的。不是啊，没有啊，还是那一句。30。来，呵呵，小孩子都看出来了。有的时候也能理解。那个。很多是为了。那个买卖双方那个心思不一样，人家想要更多点东西，咱想要就是差不多的种，心思不一样。我这是能合得来我就放，合不来我就不放，合不来的那说。尽量的不去拒绝顾客，但是合不来了我是没法了。有一样多放了，一般的多，啥都多放，本来这调料都贵嘛，都合不来了。以前有一个那个，这是大爷还是大叔？黄瓜多一点好，加到黄瓜的；香菜多一点好，多一点。感觉了我7份羊。这面筋多一点，他每一个都在说。我每加到一步，他说一个。对，能合得上的。这个盘儿别总往这儿那个啥的啊，远点儿。我怕你够得费劲。感觉被压迫那种感觉，太近了。对，吃我的话不好意思说，所以就多买2份。大部分应该是有的很少，直接能说出来，有的是差不多。本来我给的实惠嘛，本身咱家量大。一个姐说，我以前总会让你多放花生给你要，现在我都不用多要了。我发现你给的本来就挺多。老顾客本来都这样啊。前面预定的是7份。刚才我都以为是完成任务了，结果都给人拿没了，拿没有了。不知道咱妈有没有空，我在这包送过去。
到天上。包里放的都是调料水，因为太早了，我都没往那个凉水里面泡。不要黄瓜丝的没有给我做，哎，昨天订了吗？给宝宝。嗯哼。我没有看到信息，本来。这宝宝说什么？说昨天要订的不要黄瓜丝的没有给我做，我看不到啊。有写不要黄瓜丝儿。我没注意，不好意思啊，你来了你打我。打他啊！来了打他，信息应该是发给我的。给的料就给的很多了，确实，那个料挺实惠了。所以说在这儿一讲价呀，或者一说多要点啥，我说其实我这本来就挺实惠。要是特殊喜欢哪个口味的，比如说喜欢黄瓜、喜欢花生或者面筋嘛，我们能掐着量；喜欢别的我都能多给一点，我合得上的话。但是啥都多要的话，我也会掐人。拿个30袋。嗯，好。给我3块钱的青鸡，给我3块钱的叉，然后我还拿那小西红柿、黄瓜。梅姐，一会儿那个，没事，你先拴着，没事，你先拴着。我是说那个醋跟那个啥。不着急那个。啥都要吧，大哥这个。啥都要。7块是吧？哎，对的。微信收款7元。令不能太多，令不能太多。这是豆片多少钱？1起给多少钱？微信收款15.8元。蓝皮咋卖的？7块钱一份。7块钱一份。对，量大味道好。来1份。中。香菜、辣椒都要吧？都要。中午吃料都先给你单独放的。对，料单独放。支付宝到账4.9元。微信收款7元。我加料了没都？我先给你单着放，你到吃的时候再现吃现办，是不是还有点早？再到天上伤心。
来份凉皮，哎，那辣的给我单独上。有点啥我啥一般都放着啊。微信收看4元的元。响了，响了，小点啊。嗯。来，你也拿好。这两个大。看一下我的信息里边有吗？我瞅一眼啊。对宝宝昨天跟你说的？跟我说我也没看到。我咋一点信息也没有？我看信息了没有啊？我没注意。我说我俩昨天有点下午也比较忙，没来给。啊。啊？啥呀？欢迎大家来到董松陕西凉皮。主播是在唐山市路南区的赵庄早市出摊，谢谢大家的支持与关注啊！微信收看2.8元。看看多少钱？98，待会儿来中。可能缓口气儿。缓口气儿，我这包点那个辣椒包。你包点。包吧。包吧。今天晚上我说包你反正不多有着急弄不来。夏天天热的时候都早上人多，到真热起来了，大伙儿都买回去了。真是，刚才那一阵儿怎么这么集中呢？那1个半小时，太集中了。就是早上人多，大伙儿早上买。8点到9点半这个时间段。7点半都7点都开始。其实7点是都开始没闲着，但是我觉着8点到9点半是没停，忒追得慌。绿的，这个今天都是绿的。还没上手。对，有的地方那个正常。微信收看4元。对，还是少数的。什么样的事情存在，我都认为都算合理，都合理。来份凉皮。香菜和辣椒都要吗？要。都要。不要这个。不要花生。哎，姐。哎。你在这边喊我一声就行。2个啥都要吧？哎，7块一份。中午吃料都给您单独包着来啊。是不要花生是吧？2个啊，那后边是听姐的。微信收看7元。你看回来都没人了吧？啊，对，大姨是聪明的，哎，这都没。
赶上这一阵了啊！我呀，刚从山西回来，他这里有另外一种皮呢，擀面皮是这样的，跟咱们这不一样是吗？啊，咱这只做这一种面皮啊。哎呀，那个凉皮的可好吃，是吧？我这儿没有空做别的，只做这一种。大姨那香菜辣椒都要吧？快切了给您切啊！那个辣椒别勾个蛋儿，有点早，我啥料都给您单独包着。我2块也给我吧，来。今儿没上班，今儿个。再给您切啊！啊。一会儿你兄弟扭过脸，专门给你个特写，咋整？咱排队，前面这牛样。我说我回去再买。啊。赶上这一阵儿来了，已经是啊。黄瓜中了，哎，反正现在黄瓜也不贵，你肯定搁的好。嗯。保证好的秋黄瓜。没听明白。这都是秋黄瓜这样的，洗的干净的。阿姨说你肯定搁好的，我们啥都好的。你看呀，黄瓜得1块5一斤，现在便宜。1块5的还没买，我都是照着那个2块钱好一点的买着。来。微信收看。哎呀，那种凉皮忒好吃，是吧？我没吃到，我都回来了。微信收看2元。阿姐，微信收看14元。他这吃饭了一样，对吧？没事儿，我一早出来没吃饭，我到那个还有3个麻酱包。啥都要啊。好嘞。2份凉皮，好嘞。1块吗？对。支付宝到账2元。微信收看7元。来，您拿好。哎，好嘞。哎，你这也啥都要是吧？哎。要1份儿。哎，好嘞。稍微等一下啊。哎。在这边买鸡的这个。是啥都要吗？啥都要啊。微信收看7元。微信收看2元。微信收看7元。凉皮儿。好的。多少钱呢7块1份。您那啥都要是吧？我不要蒜，不要蒜，下一份是您的啊。我不要辣的。好嘞，辣椒用单独放点吗？微信收看2元。哎，好嘞。几吗？7块。不要蒜，单放辣，您用单独放点。微信收看不要辣的。哎，好嘞，哎，好的。不要辣的。好的，这个不要蒜。